四刀一上，冲锋号一响，哪怕打到只剩一个人，也要拽着鬼子进阎王殿。 就回去娶她。我叫于东风，我们村有个妮子叫小凤，我这辈子没福气娶她了。少爷，我听说啊，其实这小凤她早就有个相好的，叫于东风。一个乡下丫头，偏偏让你看上了。我就要小凤，这辈子我非她不娶了。 大牙，小八村的乡亲们正在下边等着你呢。于东风，小凤没死，她被我爹接回来了，她现在正躺在我家，在床上等着我回去睡觉。苏小菊，你这么将就了我，你就不怕每天早上起不过来吗？怕，但我更怕得不到你。王八蛋，小凤在哪儿？ 小凤在哪儿？今天小报仇的不止他一个吧？你，怎么说咱俩好歹也是一家的。高平，你怎么变成他妹妹了？苏小菊，当年你杀我妈的时候，你想过吗？你念大呀，君の約束。 果断和他死磕的话，得给你。于东风的酒买到喝酒，好歹有走。于东风，太过分了！到我独立营来抢人来了，你还当我是什么？告诉你，于疯子，你要再在我这胡搅蛮缠，别和我这跟你翻脸。我们中国人有一句俗话，仇人的仇就是朋友。太君的亲兄弟是被于东风杀，我爹也是被于东风杀的，我们有共同的目的。 弄死于东风！这么一支部队火力配置这么强，这不是一支普通的部队，说不定佐助战役就他娘的在里头呢！看死在有灾，全部死光了！我是个完了的王八蛋！于东风，要是顶不住，准备硬顶！你可以撤，谁敢再说撤，我毙了谁！司令命令我们。 要撤退，是的，好样的！左卫预备队，照样拿头功，疯子营的弟兄们，冲啊！